老表表妹，大家好，我是长空。今天来竹林这里面钓鱼，夏天的感觉，这个知了叽叽喳喳的，脑瓜子嗡嗡的。现在是下午4:30左右，来钓几个黄鸭叫回去补补，最近有点虚。今天又下2根杆子，一根4.8米，一根4.5米。哦，来口，左边4.5米的，哇，来口挺快哦。没打到，来了，刀秋，哦。好家伙，又钓了一条刀秋。忍你好久了，上货。目标鱼 ，beautiful。哎呦，手机差点掉下去。这个够大吧？满意，非常满意。扎到我了，我去。别生气啊，哥！来，这个是大眼怪，看起来有点像鳊鱼一样。来，这个蛮大的，这个大，什么鱼啊？翘嘴，我靠，什么情况？好大，拍大腿，我去！下次钓鱼一定要带抄网，下次不带我就给自己2巴掌。哇，这么大个翘嘴！哇塞！今晚睡不着了，绝对睡不着今晚。看到翘嘴的那一刻，我就已经想好怎么煮它了。哇，老铁们，那边有个大埃及，起码10几斤的，那个泡有1米宽，哇塞！从那里一直往上冒冒冒，妈呀！不行不行不行，过2天我要拿点鸡肝过来。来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我去，好家伙，还能跑，哼，我长空在这里还能跑。拿来吧你，我去，哎呀，看吧，鲶鱼，今晚加餐了呀，有点小哈，中间有条鱼，不知道什么鱼，黄鸭叫，好大一个。过来，我把它抓住。挺大的，黄鸭叫。今天也差不多收竿了。今天跑鱼跑了好多。最开始用9号1豆，都上鱼了。后面换9号1四泥，
跑了好几条。我估计是钩子也稍微有点大了，这个位置还蛮不错的，鱼口挺多的，反正还能钓个十来分钟吧。今天有点晚了，先收竿，没等到收竿鱼。哦，那边有鱼跳水。